正当中共中南海的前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现在是连续两周登上《时代》杂志的封面，而且封面的标题相当耸动，叫做《丑闻人民共和国》。文章中将前重庆市公安局局长王立军事件和山东市民维权人士陈光诚事件做比较，强调这反映出中国大陆的两个世界。北京如何走向下一步，全球都很关注。五月七日的《时代》封面标题是“红色警戒”，而将在五月十四日出刊的下期封面标题更犀利，直接拿“国民”做文章，把“中华人民共和国”改成“丑闻人民共和国”。副标题则是用疑问句给了答案：谋杀、谎言、腐败，中国能面对真相吗？同样是薄熙来，两期封面的图片大不同。红色警戒的薄熙来闭着眼睛，神情疲倦；丑闻人民共和国的这期薄熙来则是目露凶光。封面故事写道，握有薄熙来黑资料的王立军和为被迫堕胎的妇女争取权益的律师陈光诚纷纷寻求美国保护，引出的两件丑闻反映了中国大陆的两个世界，贪腐的中共当权者以及苦闷的中国人民。文章提出疑问，当底层中国大陆人民已经蓄势待发，领导阶层是更严密控制还是逐步放手？报道说，北京当局的一举一动牵动的不仅是美国利益，更是全球经济，全世界每个国家都在关注中国领导人将如何走向下一步。新唐电视张力报道。